牛和青蛙。從前有一群青蛙住在一個小池塘裏，它們一起快樂地生活着。我們比賽跳高吧，我敢打賭我是跳得最高的。你總是想炫耀，跳吧，讓我們看看你能跳多高。青蛙艾爾知道怎樣能跳得最高，他以前學過怎樣從水草葉子上跳起來，所以他跳得特別高。哇！他怎麼能跳得那麼高？其他的青蛙都嘗試跳得更高，但是他們都沒有艾爾跳得高。青蛙艾爾很驕傲，看見了吧？我比其他所有人都強，我跳得最高。我敢肯定有人比你更棒，每個人都有弱項。是的，比如說潛水，我敢肯定我們中有人比你潛得更遠。是嗎？那好吧，我們比賽潛水吧。青蛙們站在岩石邊上準備潛水，各就位，預備，跳！在所有跳入水中的青蛙中，艾爾潛水潛得最深。看見了吧？我告訴過你們，我比其他任何人都強，我是最棒的，哈哈哈！好吧，也許你是最棒的，但是你不能這麼吹牛。沒錯，艾爾，你吹牛吹得太大了。有一天，青蛙們在一起曬太陽，一頭巨大的牛走到池塘邊喝水。大家快離開，一頭大野獸過來了。是啊，藏起來吧，等它離開吧。但是他們很快就發現那隻牛不會傷害他們，它只是在這裡喝水而已。所以他們都走了出來，開始觀察它。看看這隻野獸多大呀！是呀，我們幾百隻加起來才像它一樣大。哼，它沒有那麼大，我可以變得跟它一樣大。看我的！青蛙艾爾深深吸了一口氣，然後使勁兒地把它的肚子鼓起來。哈哈，你太小了，哈哈！哈哈，你還不如他的腳大，不比他大？我可以變得跟他一樣大，看我的，還不夠大嗎？你還是太小了，太小了，我可以變得跟他一樣大，這樣呢，還不夠大嗎？你太小了，還是不夠大。什麼？還不夠大？我可以變得跟他一樣大，看我的，這樣呢，還不夠大嗎？不夠，還不夠大，別再做了，你會撐破肚皮的。牛看到這隻青蛙變得越嚟越大，覺得很有意思。出於好奇，它踩在了那隻奇怪的青蛙身上，想看看會發生什麼事。啪！啊，太不幸了！他為了吹牛，把自己的性命也搭進去了。青蛙們難過地跳着離開了。